你会发现基本上的价格都一样啊。如果你出国人数除了要改亚洲之外哦，你想说哦，老师我不要亚洲，我要美洲、欧洲的话，那没关系，你就可以把加拿大、美国这边可以 run 一下，甚至干脆美欧好了，欧美好像把它结合在一起好了啊。比如这些啦，这几个国家，那我不要亚洲，我要欧美，好，你可以把它 run 一下，甚至奥地利有没有？纽西兰，好不好？有些不要太大，这样就 OK 了哈。大概总共2、4、6、8个。那一样把它 run 一下。那记得哦，周期我建议是月。然后呢，期间的话，我觉得从去年到今年啊，这2年啊，那因为它收入资料到10月份，好查询一下，那这样就 run 出来了。那你可以看出哦，那个到哪边的人是最多的？那这样比较下来哦，以这个最近的月看起来，美国好像去的是最多的。OK，好，然后其他的。在欧洲国家的话，看起来好像还是去德国是最多的，其次好像就是去意大利。OK 哈，那这个大概就是一个资料啊。所以啊，如果假设啦，你要把这个资料呈现出来的话，那一样哦，你就是把它复制这个网址，然后呢再来怎么样呢？就直接怎么样，再把它贴到这个位置去就可以。不过啦，你会发现老师，那可是如果我这样贴的话，我刚刚的那个亚洲。临近国家的资料就不见了，所以怎么办？所以哦，变成说你可能要做一件事，下载这个 Sub 有没有？你可能就是原来是下载什么？下载亚洲啊，可能就是这样哦。OK，然后下载的话，可能就是把它改一下，然后再把这个 Sub 复制一下哈，然后呢再把它贴到底下哦。贴的话呢，这边可能就是。改一下这个，把它名称不能一样嘛，哦，所以叫欧美好了。OK，好，然后再把这个欧美的资料有没有？把这个网址哈，其实就把它记得选的时候，一定要从头选到尾，点一下，点一下复制，好，然后再把它贴到这个位置。有没有？然后这样就欧美的。然后我们来 run 一下好了。啊，其实这个结果应该只要把这个名称改一下，那其他应该就不会不需要变动太多。好，然后把它 run 一下，欧美。有没有？OK 的。然后全部折线图。不过这个宽度可能要调一下，因为这个栏位数啊，那这个可能就是还要针对。不过这个之后再看好了。好，那一样把它删掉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的话，我们可以把图给画出来。好，一样，看得出来啊。其实以后都差不多，一直往上比较多。可是美国好像去的，刚开始解封去的比较，最近好像又掉下来了。OK，然后法国，好，然后德国，OK。那这边几个，意大，底下好像没有跑到。所以我看一下，我们这个可能城市应该还在修一下哪里。For i 等于1到4，这个数字的话，我是写成4，可是我们栏数是几个？我们是再把它删掉一下。我们理论上应该是，一二，这个应该是8个吧，2、4、6、8个。所以哦，如果假设说呢，我们将来这个栏位数量不确定的话，哦，那你可能还是要针对这个回圈的这个数量哦。你要想一个办法，让它变成一个，会变动的一个什么？一个这个方式哦。你不能说永远都是四，因为好像我原来范例是4个栏位，那现在的话变成8个栏位啊。如果假设把 A 栏给算进去的话，那理论上应该就是9个栏位了哈。OK，所以这边有8个国家哈。那所以啊，如果假设呢，这个数字要把它改成一个可以变动的话。那方法其实也差不多，你可以向右追踪。那追踪的方式哦，我们之前是 Ctrl 向下，对不对哈？那其实如果假设你的栏数不是固定的话，你其实是 Ctrl 向右。有没有？你会发现哦，游标放 B1，对不对？Ctrl 向右，它会停在 I 栏。那 I 栏的话呢，其实应该算下来应该就是第9栏了，所以得到的数字应该会得到9。如果把它9减1不就好了？所以哦。如果假设我今天希望让那个栏数自动去变动的话，那其实可以这样写哦。我把游标放在 B1，所以呢，你写一个 range，然后这边给它一个 B1，
然后呢，点后面的话加一样，end， 然后后面的话后刮弧，我们本来是 xl down， 对不对哈？那你会发现呢，它如果要让它向右追踪的话，其实这边有个叫什么 xl to right， 哎，你用 to right 就好了嘛 ，OK。 那点下去之后的话呢，我们之前是向下追踪得到的列，可是我现在不是向下追踪的列哦，我是向右追踪的栏哦，所以特别注意后面这个的话，你可能要改成什么栏的那个参数名称，栏的话呢，在这边叫 column，OK 哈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点 column 就可以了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基本上哦，改完理论上应该它的数量哦，就不会像刚刚只会停在全部人只会停在。 第四栏底下应该也会全部画出来哦啊，如果不确定的话哦，我是建议你可以在这个前面加一个中断点停一下，我们来试试看哦，执行一下，看一下这个 color， 哎对，有没有？哎它得到的是9，哎不对，我们应该是应该 for i 等于多少？应该是1到8才对，所以会多一个，那怎么办？没关系，把它减一不就好了？减一 ，OK 哈。 确定一下好了，这个地方，哎妈，这个地方得到是9，那把9减掉1，那这样就是1到8，所以它就会按照我们要的这个顺序哈。那另外还有个地方可能要变动，这底下的话 B C D E 有没有？我们好像只有到1，后面其实啊 F G H I 有没有？所以后面就把它再补一下。 最好啦，其实哦，如果你要避免将来可能会有更多栏呢，你刚才多打一些没关系，因为它只是抓第几个字嘛，哈，所以我们就是按照这个顺序哈，好，打到这样应该 OK 了，哎，所以以后如果你栏位数哈，假如会超过到L栏以后的话，那可能你还要再自己补一下，不然会出错，OK， 好，把它run一下，执行应该 OK 了，好，那你可以看到哦，哎，加拿大后面的话应该。 连那个德国、意大利、荷兰、瑞士，哈，其实都会出现，哦 ，OK， 删掉。好，那所以下载了啊，下载我刚刚本来是下载什么？下载，本来是应该只到下载亚洲，我要多一个下载欧美，哦，所以名称的话可能也再把它变更一下，下载本来是单一个吧，哦，现在变成下载亚洲，然后。 把这两个向下移好了，那如果要向下移，就按Ctrl键再点它们，然后再往下拉一下，然后让它往下，然后再把这个复制一下，把它贴到底下，啊，这个的话就重新指向这个下载欧美，把名称变更一下。所以呢，以后如果说你要下载的资料哦，你有可能下载这个第一个是下载亚洲的，它会把旧资料清掉。 然后再去下载的是亚洲邻近国家嘛，然后再画图。OK 哈，然后呢，再来，如果你要改成欧美的话，那其实只要把它变成两个 sub， 那这样的话呢，基本上它就可以给不同的参数，它可以下载不同的资料哈。不过啦，但是不知道各位有没有观察到一个问题，就是说这个程式很冗长，有没有？这个程式90%、95%以上都一样。 只有这个网址不一样的话，哦，那跟各位讲哦，将来如果有这种情况发生的话，哦，其实你是可以把这个程式做简化。那什么叫简化呢？就是说呢，你其实可以再写一个，一个 sub 哈，是可以用呼叫的方式，将来就把这个网址用传递参数的方式传给他就好了，其他都不变，传个参数过去 OK 的哦。那这个我想你们先试试看好了，所以我刚刚。 主要是利用那个欧美哦 ，OK， 所以把那个下载亚洲哈、哦、改这个网址哦，然后呢变成两个哦，那里面我刚刚有一个程式跟之前没有改到了，就是这个地方向右追踪的部分 ，OK， 好、哦，你们自己再把它补一下，画面试一下哦。